同学们好，本节课我们来学习自立，寻找前进的助推器。哈佛雷切尔·卡森教授曾说，很多失败者恰恰犯一个相同的错误，他们对自身具有的宝藏视而不见，反而拼命地去羡慕别人，模仿别人，殊不知成功其实就是自信地走你自己的路。梦想这个词总给人一种不切实际的感觉，现实主义者嘲笑它，觉得它不切实际，理性主义者否定它，觉得它缺乏逻辑，功利主义者排斥它，因为实现梦想需要付出太多太多。就是这样，很多人曾有过的梦想，但是还没有等开始就放弃了。很多人甚至不敢有梦想，他们被现实吓怕了。我们来看一个故事，梦想与自我期待。有一天，一个叫布罗迪的英国教师在整理阁楼上的旧物时，发现了一叠练习册，他们是皮特金中学 B2 班31位孩子的某次考试作文，题目是未来我是。他本以为这些东西在德国空袭伦敦时就已经被炸毁了，没想到他们竟安然地躺在一只木箱子里，并且一躺就是25年。布罗迪随手翻了几本，很快被孩子们千奇百怪的自我设计迷住了。比如有个叫彼得的家伙说，未来的他是海军大臣，因为有一次他在海水中游泳，喝了大约3升海水都没有被淹死。还一个说自己将来必定是法国的总统，因为他能背出25个法国城市的名字，而同班的其他同学最多只能背出几个。最让人称奇的是一个叫戴维的盲同学生，他认为将来他必定是英国的一位内阁大臣，因为在英国还没有一个盲人进入内阁。总之，所有的孩子都在文章中描绘了自己的未来，有想当训狗师的，有想当领航员的，有要做王妃的，五花八门，应有尽有。罗迪读着这些作文，突然产生了一种强烈的冲动，何不把这些练习本重新发到同学们手中，让他们看看现在自己是否实现了25年前的梦想。当地一家报纸得知布罗迪的这一想法后，为他发了一则启事。没几天，书信从各地向布罗迪飞来，他们中间有商人、学者以及政府官员，还有一些没有身份的人，他们都表示很想知道自己儿时的梦想，并且很想得到自己当年的作文本。布罗迪按地址一一给他们寄去了练习册。一年后，布罗迪身边仅剩下一个本子没人索要，他想这个叫戴维的盲童或许已经不在人世了，毕竟25年了，25年间什么事都有可能发生。就在布罗迪准备把这个本子送给一家私人收藏馆的时候，他收到了内阁教育大臣布伦克特的一封信。对方在信中说，那个叫戴维的人就是我，感谢您还为我们保留着儿时的梦想，不过我已经不需要那个本子了，因为从那时起，我的梦想就一直珍藏在我的脑子里，没有一天忘记过。25年过去了，可以说我已经实现了梦想。今天我还想通过这封信告诉其他同学，只要不让年轻时的梦想随岁月飘逝，成功有一天会出现在你的面前。
布伦克特的这封信后来被发表在《太阳报》上，因为他作为英国第一位盲人大臣，用自己的行动证明了一个真理：假如谁能把15岁时想当总统的愿望保持25年，那么他现在一定已经是总统了。可是也有这样一群人，他们怀揣梦想，但却总是因为口出狂言而被人嘲笑，总是因为不切实际而被人讽刺，总是因为不拘一格而遭人冷落。但他们选择了勇敢地去面对，去坚持，去奋斗，于是我们认识了为中华之崛起而读书的周恩来，怀揣理想之星的拿破仑，从愚呆到发明大王的爱迪生等等。梦想是一种力量，梦想是爬向成功的高山上最疲惫的时刻，推动你继续向前的动力。梦想是一种勇气，是在通往成功的路途上最危险的时刻，帮助你敢于继续坚持的那份坚定。梦想是一束光，是在走向成功的明天里最黑暗的时候，牵引你走向黎明的心里的那道光明。梦是一种欲望，想是一种行动，梦想是梦与想的结晶，务实者因梦想而高飞，梦想是一股强大的动力，推动着拥有它的人不断前进，从而促使自己为将来做精心的策划。我们从未听说过哪个人没有梦想，毫无计划就能取得成功，人生不相信误打误撞。虽然梦想的最初不过是空中的楼阁，但如果你心怀伟大的愿望而敢于建造这个楼阁，或许你就会想出一个又一个的方法去克服和解决其中出现的种种不可能，也许问题便会被你一个一个的攻克了。这就好比那位想当英国内阁大臣的盲人学生，如果当初他的梦想被公布于众，相信没有人会认为他的梦想是有实现的可能的。生活中许多人是习惯性的羚羊思维的牺牲品，通常问题并不是在他们朝目标努力的过程中犯错，而是他们没有坚持继续向目标的努力。成功途中，任何阻止干扰你梦想的人，你都有权拒绝。别让他人偷走你的梦。梦想被确定了期限，就变成了目标。目标经过分解，就变成了计划。计划经过行动，就变成了现实。成功就等于想法加上你的信心。自信是一种心态，自信是对自己能力的信任、非能力信任和潜能力的信任，自己能做的事就相信自己能做。建立信心信念有十条规则。第一，构想一幅你自己成功的画面，不要怀疑心向的真实性，无论遇到怎样的情况，请随时想象这幅成功的画面。二，采取积极的想法来打消浮在心头消极的想法，保持热忱，培养快乐的习惯。三，有意忽视每一个所谓的障碍，
千万不要因为恐惧而把问题看得太严重。四，要相信没有人能比你更好。请记住，很多人只是表面上看来很自信，其实他跟你一样，一样的害怕，一样不相信自己。五，每天念十遍 You can if you think you can。 六，让专家帮你找出自卑的主要原因。七，如果遇到困难，拿出一张纸，列出所有对自己有利的因素，这些因素不但可以让你变得积极，而且更能使自己冷静客观地面对问题。八，准确地评估自己的能力，然后再将它提高10%。注意别太自负，但要有足够的信心。九，想象你的能力无限大，时刻不要忘记接受积极的思想。十，采取主动积极的态度去分析问题，解决问题。自信的人胆大、英勇、坦诚、开朗、乐观、豁达、谦虚、热忱。自信的人热爱生活，无所畏惧。自信的人敢于正视自己的缺点，看问题较客观，较易接受现实，对自己较负责，较易控制自己的情绪。建立自信的10个方法。一，积极的自我暗示，相信自己能行。二，注意仪表，保持精神风貌。男生注意清爽，女生注意精致。三，尽量坐前排。四，练习正视别人。五，练习当众发言。六，练习开怀大笑。七，昂首挺胸，把步速加快25%。八，学会欣赏自己，学会赞美自己。九，学会善待他人。十，积极参加集体活动，经常听讲座，不怕失败，自觉磨练。好，最后送给同学们几句箴言：把最简单的事坚持到底，就是一种不简单；把最平凡的小事做好，就是不平凡。有些事情是因为我们不敢做才变得难，要把领导交办的事情当作作品去完成。朋友的高度就是你的高度，用最好的精力去做最重要的事。如果你不经常遇到挫折，这表明你做的事情没有很大的创新性。好，谢谢您的聆听，同学们，再见。